要带观众朋友来持续关心哦。这个中欧班列对于中国大陆来说，其实是非常重要的一个经济命脉，如今遭到掐断。背后怀疑是不是美国在背后搞鬼下黑手呢？今天会来做关心，尤其今天特别关注到波兰在这当中成为一个很重要的棋子。中国大陆在逆势突围下面要来针对波兰做一些制裁，怎么做呢？波兰会不会最后自食恶果？等一下我们都会一起的来做关心。赶快来关心到的就是横贯欧亚的这一条中欧的班列发生什么事情了？它叫做钢铁骆驼，10多年来是中国大陆跟欧洲之间很重要的一个经济的动脉。不过现在我们先来关心一下它的一些小档案到底有多重要，又发生了什么事情？其实它从2011年开航到现在，累计已经超过11万列发送的货品，价值相当于4500亿美元，对大陆来说非常的重要，连通了中国128个城市跟欧洲26国跟200多个城市。重点是它的货运时间可以大幅的缩短，比海运少了1/4，只有海运的1/4，成本也是空运的1/5而已。欧洲本来是依赖可以降低对于苏伊士运河的依赖之后，就可以稳住它的供应链，但是现在出了什么事情呢？波兰在搞什么鬼呢？因为他突然间以国家安全为理由，决定关闭跟白俄罗斯边界，导致中欧班列现在出现了中断的一个现象。中断之后又有什么样的问题呢？现在有300列的货运列车滞留在边界，无法动弹哦。超过1万个标准货柜也因此受困，那么直接影响的就是德国汽车厂的这些零件直接断供啊，欧洲制造链也陷入了瘫痪，包括了义乌商家饱受损失。所以我们看到波兰的这个动作，影响到的是欧洲整体的经济，甚至是大陆义乌的商家。那么这个运输成本也因此暴涨了15%，可以说只是波兰一个国家已经导致了全球供应链全面的震荡。波兰为什么要这么做呢？因为其实对于波兰来说是很有经济益处的。首先，我们看到靠着这个中欧班列，波兰在过去每一年可以获得5亿欧元的过境收入，还为它的小镇带动了数万人的就业。那到底是什么诱因呢？背后中国大陆说的是不是就是美国在背后搞鬼呢？让波兰去切断了这个中欧班列。当然了，现在中国大陆也想出一些反制的方法，两个，第一个就是靠的是它的中吉乌铁路，同样衔接的是中东国家跟欧洲，那么比中欧班列还可以缩短900公里，节省7到8天的时间。第二个就是开始要宣布启动它的3国铁路运输专案，连通巴基斯坦、伊朗跟土耳其。到底为什么波兰要基于所谓的国家安全切断呢？美国在这背后有操控吗？岳老师怎么看？美国一定有操控啊，因为大家在整个听到我们思敏报告的过程当中，就搞不清楚波兰有钱赚为什么不赚啊？只有美国操控的结果。但是我可以告诉大家很清楚的一件事情，就是波兰做这件事情啊，是搬石头砸自己的脚啊，因为大家可以看得出来，现在中欧班列固然重要，中欧班列它里面输出的东西，大家看到里面非常清楚，两个部分，一个是这个欧洲，尤其是德国需要的汽车零件。这个汽车零件是德国最大的生意，也是全欧洲的经济命脉。这下子突然波兰认为说卡住了白俄罗斯，使得中欧班列就不能够进行，这是第一个问题啊。大家要知道，现在整个欧洲的话呢，劳工这么贵，一定要透过中国的出口来维持它既有的生产。然后第二个的话呢，义乌的生意，义乌都是小东西啊。大家可以了解到，欧洲本身来讲，想要降低生活的成本，必须要从义乌进口东西啊。我说良心话，在这里面的过程当中的话呢，波兰有钱不赚，然后这个损人而不利己的事情做出来，我坦白讲啊，这个做法上来讲，其实大陆真的是给波兰一个想法。最近外交部长王毅才刚去了波兰，告诉他说你这个做法是不对的，完全违背了商业原则。那波兰的话呢，大概也很难再恢复啊。以国家安全的理由，这个国家安全4个字我一听就很麻烦啊。美国动不动就是国家安全，什么没有国家安全？连我现在用这个手机都有国家安全，对不对？这个大家就把它无限上纲。但是我跟你讲啊，这里面两个，你刚刚讲到中吉乌哈，中吉乌吉尔吉斯坦。啊，然后的话呢，乌兹别克，大家打开地图一看呢，这
这个他们是中亚国家联系到这个从中国到中亚，然后再接着往北走一点呢，就是这个中吉乌的铁路啊，这是一个取代的方案的。然后另外中吉乌取代方案是非常好的，节省了900公里。大家知道900公里是大概就是火车一整天24小时跑的路程。然后另外的话呢，就是说从中国到巴基斯坦到伊朗到土耳其，土耳其有名的是欧亚两洲的嘛，到了土耳其都知道伊斯坦堡这样。另外其实还有第3条路啊，就到北冰洋的路线了，从宁波上去一直走这个俄罗斯这边绕过去啊，北冰洋现在路线也开通了。所以说对大陆来讲的话呢，出口的东西如果路线不通的话，原来中欧班列的好处是不要经过海洋。你现在如果说是你波兰要做梗的话，就是会像立陶宛一样，对大陆来讲的话，你要跟我杠，我就跟你杠到底。那立陶宛现在的话呢，后悔莫及啊。但是这3条路就是2条铁路，1条北冰航线啊，我们叫做冰上丝路啊，也是一条发展的方向。所以在目前为止的话呢，中国老早就已经预测到这种可能性，所以也做好了防范措施。好，所以中国大陆早就已经想到，这一步可能会发生。那这个对于波兰来说，会不会受到这些欧盟国家的鄙视呢？因为刚刚说了嘛，整个欧洲供应链现在是断裂，那包括欧洲当中，德国它很重要的经济命脉汽车产业都受到了重击。接下来欧洲盟友还会忍下去吗？对于波兰接下来的这个影响又有多大？聂老师又怎么看 ？OK， 我讲这个之前呢，我先讲一下，我之前呢对这非常有兴趣。我以前是学土木的，其实我是也读过交通工程。我对铁路图很有兴趣，所以大陆我们当时实业计划从孙中山讲要这个创造大陆2万公里的铁路之后，其实我也蛮关注整个大陆地图上的铁路布局。大家知道中国以前的铁路是非常慢的哈，我在1990几年那时候就是刚开放的时候，1989、90我就去了大陆。当时的火车只有30-40公里哦，1993年是有记载是40公里，时速你觉得是不是乌龟龟速？可是我跟你讲，他们开始说再慢不行，这个国家开始做了6次的大提速，但前面还是很慢。1997、1998、2000、2001都没有什么，2004、2007是大提速。2004呢，它有160公里到达时速160，以及200公里的，分别有7700公里，以及1000多公里的。到了200公里这么快了，这就已经够快了。其实我们的高铁也不过200多公里时速，到了2007年更快。而2007年他们已经把这个铁路又延伸成，最后从4纵4横到8纵8横。好，现在这个重点在后来有2次建造了让世界惊为壮举的铁路，叫做2011年3月的渝新欧铁路，渝就是重庆，新疆到欧洲的杜伊斯堡。我跟你讲，这条铁路11179公里。我在上课有讲到这个，我跟你讲，那时候就是一个壮举，我们的惠普啊，什么宏基全部都搬到这个重庆去了，重庆开始大盖城啊。那时候所有受惠的国家都知道这个铁路太重要，所以德国、中国在那时候贸易非常友好。然后呢，隔了6年之后，2017年1月1号，中国把它延伸到了一个商业重镇啊，就是那个马云的地方，义乌有没有？浙江拉到西班牙马德里，又拉到哪里？拉到经过英吉利海峡到伦敦，总共12451公里，这是一个非常的壮举。那因此从这时候开始呢，这个火车班次啊，把那个海运的所有的东西呢，减短的时间，节省的成本，让整个在这边的中东、中亚或者欧洲区的整个贸易都因为这个真的有提升非常多。当然对中国也非常注意。你知道这是非常重要。我要讲就是波兰呢是在哪里？它的地理位置非常清楚，它就在德国之前，它一断。就断掉了进欧洲，对，这个真的是勒到喉咙。可是你说，当然有没有美国在背景？但我就不敢像那个岳老师这么的理解他的背景，说一定会有。我只能说，他一定会给他压力，就打击中国。可是我觉得这个当然有波兰他自己的想法，因为俄罗斯还有白俄，他的确他们有怀疑这个无人机进攻的原因，所以他是有他的理由去断的，在12号。不过当然他只是断2个礼拜，25号就是今天又要开航了。所以他今天要开航，就是他给这个中国就是给这个无人机攻击的这个东西有影响到国家安全这个理由。但背后当然我觉得就像台湾你也知道，我们做的很多动作，多少 AIT 会在这边给你下指导棋，那这个指导棋的后面的文案可能是 CIA 做的等等。那我觉得多多少少这个影子就像袁老师一样，那这是很有可能啊。我只能讲，那你问到说对波兰的这个经济当然会不会受伤？当然会啊，只是说他今天会受伤一些，但他知道受伤的国家更多嘛，这2家都会受伤，这200多城都会受伤。但是波兰我讲不好听，他只是在这边做一个调控，他知道他要断
断2个礼拜，它到时候它该停是该怎么样，它到时候就做弹性调整，所以对它的受伤还好了，因为它正好控制到那个喉而已，所以它变成把这个当做它的一个小小的利器，你知道吗？Anyway， 所以我觉得他对他自己的经济受伤自己有盘算，应该还好。好，干哥怎么看？好，我非常赞同聂老师的讲法。你能搞多久吗？对不对？是。我今天这个中欧班列不是2天的东西，哎，对不对？那你国家经济哪个重要？当然你也很强硬啊，征兵4万哦，中俄不那个波兰跟俄罗斯的边境征兵4万啦。你在想说征兵这么多，这是来真的，对，是真的来真的。我坦白跟你讲，波兰它的 GDP 今年已经到5%了，啊，5%很可怕啊。国防支出啊，对，它占那个 GDP 已经5%，对，这就代表说它是真的很有决心。可是我讲一句实在话，这个运东西过来哦，这个是其实我们坦白讲，站在中国的角度，这个叫“一带一路”的战略部分，所以这个很重要。你如果说没有这一条中欧班列的话，我讲句实在话，对中国的整体战略是有影响的。这个我们也不讳言啊，也不否认啊。而且你中欧班列可以省下，你知道海运多慢吗？你也可以换成海运啊。现在欧洲那个波兰要这样弄的话，那我们没办法，我们只好用海运送过来。海运送过来要4倍以上的时间，比如说1个礼拜能到，它4个礼拜才能够到。好，那我干脆转空运好了，拜托帮忙。现在没有人出得起，空运是中欧班列的5倍价钱，虽然快，可是要5倍的价钱，所以谁出得起，对不对？你有5倍的利润吗？这就是造成说中欧班列它有很大的这种经济上面的困扰，倒也不是说真正的损失啦，因为长久以后当然都可以弥补这样的损失。所以我觉得说，好，那你现在认为说，啊，我现在连边界都关了啊，你的车根本就不要进来，为什么？我就是要整个都关掉。我的对付的对象是俄罗斯，不是你。可是你现在影响到我们中国的利益，你想王毅会放过他吗？我告诉你，现在底下的谈判已经开始了。你到底要搞多久？你要到什么时候？我给你一个期限，好不好？对，钱放在那边5亿，你要不要赚？就是这样。过境费每年都是那么多钱，对，你们要加都可以，但是你到底要不要赚钱？答案是我要，不然的话，你等着让我的这个生鲜弄到坏掉，零件拿不到德国车厂的手中的话，这个经济损失要谁来扛？我坦白跟你讲，波兰也不是傻瓜，外表很坚硬，那你后面的人有没有一起来帮忙？没有的话，我跟你讲，悄悄的一定会再重新开放边界的啦，大家怎么看？好，谢谢干哥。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地缘政治、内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尽在